嗨，欢迎回到千顾力的频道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哟。在电视上看到了大金空调的广告。2021年旗舰机种横纲 V 系列，搭载最先进闪流放电技术，闪流放电产生高速电子撞击，并与氮结合空气中的氧气，产生高强度的分解元素，有效分解空气中的有害物质、细菌、病毒。航太科技舒适气流，加 PM2.5 清净滤网，洁净无异味的好空气，防霉除菌抗病毒，多重守护保护居家健康。Hyper Cooling 温湿双控，空间要舒适，关键在湿度。日本大金针对台湾闷热气候研发，世界首创 Hyper Cooling， 冷气除湿同步运转，温度湿度完美比例。横纲 V 系列采用新世代 R32 环保冷媒，超越1级能效、1级省电，摇摆式压缩机，女磁铁直流马达，节能减碳，爱地球又省电费。上清气的好空气，邀请您在家安心深呼吸。横纲 V 系列必胜出击。看了好想买，于是上网找到了千顾力。经过千顾力的专业安装后，他告诉我有退税的活动，现在就来教大家如何办理。首先在 Google 搜寻退货物税，或是点击资讯栏的网址，进入后点消费者线上申请，再点简化身份认证，进入填资料的画面。将自己的姓名、身份证及个人资料填写完整，记得要填写电子信箱并完成验证码哦。接下来依序填写账户资讯、通讯地址、凭证资讯，将购买冷气的发票拿出来填上资料。往下继续填写电器类产品资讯，机器号码记得要填写保证书上的完整机号。填写完成，按新增明细一笔，将声明事项都打勾，最后上传发票的照片就可以送出资料。买到好用的冷气又可以退税，真的是一举两得，好开心！